10月15日，陈展鹏与单文柔于10月13日结婚。今天他们就在中环举办婚后派对，宴请一众圈中好友。晚上8:45左右，陈展鹏牵着身穿粉色低胸裙单文柔出现。虽然结婚才2天，但两人似乎已经适应了新身份。单文柔指婚前二人已经是这样子相处，都是有这个感觉。今天才跟他说，哎，其实我们已经结婚了啊，对，感觉好像很神奇一样。对啊，他感觉好像没有特别区别一样。然后我觉得是因为平常我们生活都是这样子对待对方嘛，只是我觉得好像要想一个，就是自己有责任啊，然后要更加好一点照顾他就对了。哇，那么开心的派对当然是要不醉无归了。但单文柔遗憾地表示，明天就要上班，所以不能喝酒。而陈展鹏倒是不用上班，但是他坦言自己的酒量不好。完成一切结婚仪式的他们表示，暂时未有度蜜月的计划。我们之前说过，因为他就是之前放假很久，然后我们就是安排那个婚礼就是有一点累了，所以想休息一回。然后我觉得那个蜜月其实不着急要去的，就是可以想好就是去哪里啊，还有就是放松一点再去也不晚啊。对。刚刚在将军澳结束工作的王军心也带到大红包赶来祝福两位新人，而且王军心更催促陈展鹏早日造人。非凡娱乐香港报道。